大家好，欢迎光临中正评测。这期呢是惠普的战99。很早就有人让我开箱，但是基于当时的市场环境，你们知道的，1650的显卡和它同样的配置，基本上在5000出头。当时现在呢，在6000块钱左右就不一样了，它的性价比就凸显了。二来呢，它是一个专业卡，我没办法给大家实测很多专业软件的应用。今天这台呢是4600H 6核12线程。16G 内存，高色域屏，256的固态，加上 2T 的机械硬盘。显卡呢是一个专业卡，但不知道是什么型号，等会才知道。价格呢是5299，我觉得在这个时候5299是非常有性价比的。它还有很多低色域屏的版本，大家千万小心。看到配置还有 4800H， 贵了1000块钱，我觉得也没有性价比。只是看配置呢，它最大的槽点是这个256的固态。显卡呢对于不玩游戏的群体其实完全是 OK 的。在不同的时间点，不同的市场环境下，我们可以找不同适合自己的机器。这个机器的开箱其实就是为了小众人群去做开箱的。马上开箱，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和我们的网店，公众号是 YZZZDN 六个字母，不是中正评测，不是中正测评。我们会经常开测一些笔记本和 DIY 台式机， DIY 台式机从2000多块钱到10000多块钱不等，不同的方案。大家有自己的方案呢，也可以跟我们的网店客服联系。有什么想让我开箱的笔记本，可以在公众号的文章后面留言给我，就比如像这一台。这个箱子呢不重，有点像光影，上下呢是原封的封口，很好看，很阳刚，但这个 Z 有点像众泰。刚才咔嚓一声响来自于地壳，地壳很简洁，有一个长长的脚垫，这是进风口。机器拿在手里满满的塑料感。右侧的接口 SD 卡槽、耳机耳麦、Type C， 这是有线的网卡 USB A、HDMI。背后的出风口全在这个缝隙里。左侧的接口电源，这是 USB A。作为一个15寸的本子 ，USB A 只有两个。机身前面什么都没有，看能不能单手开合。可以。这是屏开合的角度。打开屏以后呢，看这个出风口也算相对的窄边框了，顶部是一指不到，两侧窄边框，下面呢是开两指。 C 面完全就是光影，这里浮雕的造型。中包板的手感一般般，有一点浑浊。键盘的手感呢正常，布局还好，两个回车键，空格键有点松垮。机身的刚性也一般般，电源适配器很小巧，只有135瓦，长度大约是2米8，机身2040克，很轻，电源适配器400克。不插电也可以开机，这是一个白色的背光。小娜正在帮我，这是开机以后的默认的壁纸。它的读显是 P620， 这是一个很老的专业卡了。 4600H 呢是6核12线程，和 i7 的10750是一个核心数。内存是两条 8G3200 双通道。我又犯错了，我以为是 2T 的机械硬盘，结果是 1T 的。我一般不会先做功课，所以说很多时候啊，到手以后开机以后才知道它的具体配置。我不会事先写稿子，也没有厂家给我稿子，所以这种配置的错误啊，我会常犯，也不好意思了。分区是两个，一个主硬盘固态，一个机械硬盘 1T。以前的机器呢，经常会有一个主盘的固态，然后有一个机械的重盘。这种方案呢，会相对比较有性价比，并且呢，比较用户取向。但现在来说的话，一般固态都是500G起步了。BIOS 版本是 F01， 海力士的两条 8G 内存。我猜想啊，性能不会太激进。京东方的高色域屏，有核显384的着色引擎。固态盘呢是三星的 PM981A 256G。这种厂家呢，就算这种小盘也会用靠谱的硬盘。机械硬盘是西部数据，居然是一个7200兆的黑盘。网卡是支持 WiFi 6的英特尔的 X200。看到这里呢，基本上就没什么槽点了，而且呢，基本上都是闪光点。内存 46G 每秒，很好， 83.7 纳秒的延迟。跑盘的截图呢，如果看不清的话，可以到公众号来看。我挺犯愁，马上这个 CPU 跑完以后怎么跑这个显卡呢？这个显卡呢，应该用专业软件去跑。现在呢 ，CPU 倒是挺好的，有54瓦刚刚。而且温度也压得不错，现在是86度。 CPU 的跑分完毕， R15 呢是1450分， R20 呢是3389分，国际象棋是23624分。我会做表格同比其他的 4600H， 并且呢对比一下 i7 的 10750H。 大家呢也可以根据这个表格去做一下对比，对比的机器呢都是相对比较接近的配置，大家不要过度解读。就跑分来看， CPU 的表现已经很好了，跑下 OpenGL， 现在显卡在运行124。我再看一下我自用的 R7000 的1650的显卡多少，1650跑分是109。那 R7000 的1650比这个 P620 要低跑分。这是 GPU-Z 的信息， GD5 的海力士颗粒 128V 4G 的显存。你们看啊， GP107 应该就是1050的核心，但是着色器数量是低于1050的，它是512。1050应该是640吧，印象中。更新一下主板的 BIOS，
更新完 BIOS 再把跑分再跑一遍，跑分居然提高了，那这个还是很不容易了。这点呢是非常反映厂家良心和对产品的态度的。 OpenGL 也提高了133了，和以前一样的设置，剪一个10分钟的视频，刚刚开始有62瓦，非常厉害了，现在是54瓦，97%了，还是可以保持在54瓦，3分26秒完成，也就是206秒，稍稍慢于 R7000， 明显快于 Y7000。 勾选的 GPU 加速再来看一下，显卡的占用率呢要比普通的卡要高一些，37秒完成，挺快了。鲁达是267000分， CPU 142000分，显卡是56000分。 APU 的混合输出啊，显卡的跑分会偏低一点，正在恢复 Steam， 现在磁盘占用是 45%-99%， 也有 100% 的情况，我们等到 100% 点一下属性没问题。ThunderMark CPU 是6412分，显卡是1407分，比核显要强很多。硬盘的跑分 4K 和延迟都挺好的，硬盘的空间不够，只能跑 100G 的混合模式了。74度的温度挺高，出了缓存以后400多兆，不算好但也不差。跑完了最高的温度是82度，读的速度没问题，3G 左右，我重启过了，然后再跑一下30轮的25，机身和以前一样是加高的。跑完了最大值是1468，最小值1413，差值是54，整个曲线呢是典型的游戏本。单考开始以后呢是64瓦，很快降频到54瓦，风扇转速呢也明显提高了，现在是 3.81G。 环境温度是22.7度，单考了18分钟， CPU 现在是 3.66G， 44.6瓦，82度。右侧的腕托呢会明显热一点，我在想是不是和我们之前开箱的光影6的 AMD 版是一样的，内部噪音65.6分贝，拆迁板上111瓦，分贝数高但不是太吵人那种。双核 GPU 的频率是 1.455G， 现在温度呢是59度， CPU 93度，44瓦， 3.59G。 我猜想啊，和光影6是一样的，机身内是 L 型的两条热管，这是双烤时机身的发热，和光影6是一样的。很抱歉不能演示作图之类的专业场景，游戏的话呢其实它只能当做一个1050的卡来看，并且呢应该是一个弱版的1050的显卡。游戏我就跑两个有代表性的了啊，这是 DOTA 2的观战模式，画质是最高，帧数在90帧左右， CPU 占用率 28%， 温度59度，频率呢 3.2G 到 3.6G 之间，显卡占满了55度， 1.455G， 显存占用 25%， 内存占用 40%。 这么看呢 DOTA 2肯定是没问题的，很讨厌的在等绝地求生更新，我们公司师傅随时可以给我装一个 CAD， 但是我不会用，而且在我印象中啊 CAD 的线图应该是没什么要求的，我干脆今天就不进行完了，带小孩出去玩一玩，那明天再继续了，让他慢慢更新吧。不过好像也已经快完了，还剩10几秒，忘了说了 BIOS 更新以后的版本是 F11， 机械盘的速度还是慢呐。我们有时候跑游戏不理想，你要看一下是不是有其他什么在后台运行，比如像这个坦克世界它自己在更新，我刚看这个磁盘占用是满的。这边显卡呢在玩游戏的时候你当作1050就行了，但是1050你不应该设成这么高的这个画质的，全是超高，帧数呢只有40几帧，在飞机上呢现在是60帧50帧左右，帧数是不高的，但是也稍稍超出我的预期了，我以为1050会更差一点，下落的过程中是30帧左右，落地以后还是30帧左右，这个帧数是不理想的，而且感受很差。我现在把画质调成了非常低，1920x1080，帧数呢在60几帧。这个画质呢可以玩，也非常流畅。跑着跑着被打死了。再看一下坦克世界，是超高的画质，超高画质以上还有一个极高，帧数现在是65帧 ，CPU 呢是 3.19G， 3G 左右，显卡的频率一直是 1.455G，CPU 的频率时不时的还是在降。帧数呢正常在50-60帧这样子，如果说玩轻弹的话最好是放低一档画质。左侧的 USB 口居然是 2.0 的，右侧的接口是 3.0， C 盘呢已经还剩 100G 左右空间了。这个软件区域说是达索公司设计飞机用的，达索公司应该都知道吧，比如像阵风印度刚刚买的那个飞机就达索的，是法国的公司，之前台湾省曾经买过幻影2000，我印象中啊也是这个公司的，没记错的话超级军旗也是达索公司的，就之前阿根廷用这个飞机击沉了英国的一个驱逐舰，就这个飞机。这些画面呢都是显卡实时渲染出来的，法国的工业很有特色，阵风飞机呢也非常漂亮，机型呢会相对比较老一点，毕竟3.5代的飞机了。军事对抗呢是玩的是体系，不是像以前1对1的对抗，这个软件已经跑了非常久了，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跑完。3代机4代机里面比较漂亮的，我觉得像 F14 啊米格29啊都很漂亮的，阵风会更漂亮，
FC31 呢，像咱们国家的也是很漂亮的。英狮呢相对来说一般，但是也还不错。歼十 C 呢也很漂亮。还有一个比较小众的台湾省的 I Don't Fly 也是很漂亮的。这软件谁跑过啊？到底要跑多久呢？终于跑完了。坦白说，我只能给你们这个截图的结果，可以放在公众号里，但是结果代表什么我并不知道。我也是希望能够对你们有所帮助。跑的结果的文件呢一共是50几兆，我尽量放在百度云盘上吧。我们的 QQ 群空间呢我也会传一份，大家可以自己下载听一下扬声器的效果。这是弹幕让一个核心满载了吗？效果很好啊，摄像头效果一般般，但不差。关机看一下机身内部，果然就是光影六，从机身的发热我就看得出来了。这是无线网卡，这是两条粗长的热管 L 型，压着 CPU 和 GPU， 52瓦时的电池，这是2.5英寸的硬盘，卸出黑盘。这个下面呢是硬盘，主硬盘256G， 以后可以换，但不能再加了。这个贴纸下面呢，这两个是内存的位置，可以把这个贴纸撕掉，然后呢再去换。整个机身内部呢没什么好说的，也没什么明显的槽点，所有可以用于加装的地方呢也都已经满了，只能是换。建议未来呢可以把这个主硬盘换成 1TB 的，那会宽裕很多很多。要知道光影6呢是低色域的，这是一个高色域。差点忘了看屏幕亮度，马上再看一下。现在亮度已经调到最高了，中间是302、303、268、268、295、281、296、266、268。我觉得这个机器呢算是一个水桶机，质感一般，接口呢相对少一点点。看一个产品呢要结合时间段和价格。现在这个时间段的 R7000 应该在6000块钱左右了，同款的配置，只是显卡不一样的话，它的5299价格就非常有优势。机器结合的人群呢也是相对比较小众的，比如说你有作图的需要，渲染的需要。 OpenGL 呢我们用数据的累积，我看了一下1650是不如它的，我机器的1060我自用的也是不如它的。如果你是一个轻度游戏的人群，那么这个约等于1050的显卡的一个专业卡也是可以考虑的。实测的三个游戏呢也有一点点的参考性，大家可以结合自己的需求进行选择。 CPU 没什么好纠结的，它已经超过了 i7 的 10750H 了，它还有一个 4800H 的版本，贵1000块钱，厂家怎么定价的，傻子才买啊。高碎屏呢也好于光影6的 AMD 版，也只好一点点。光影6的低碎屏属于是观感比较好的那种低碎屏。要感谢点名这个机器的朋友，在普遍涨价缺货的大环境下，这个机器有点简陋的感觉。缺点也讲得比较清楚了，固态硬盘太小， 256G 已经不是这个年代的机器了。机器质感呢也一般般，重度游戏的人群呢这个显卡也不要考虑。这个呢属于小众机型，购买呢也只有京东，传统渠道也有货，但价格呢和京东差不多，这样就没有意义了。还有一个很大的缺点，它的保修只有1年，不是正常机器的2年。缺点忘了说，这个众泰这个标实在是很丑，今年惠普想了很多不同的 logo， 一个企业的标识还是要一以贯之才更好。相机的折价，这个机器呢我们减300块钱吧，就是4999，不介意被我使用过，有一定的使用痕迹，可以在淘宝的首页搜重症评测官方店，可以找到我们。进店以后搜回血就可以找到这台机器，找不到的话那就是被买了。图文的内容呢在公众号里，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是 YZZZDN 6个字母，也欢迎大家关注我们开车的主张机。3090显卡的实测呢我也会尽快进行。